大家好，欢迎收看我的模组生存实况第64集。那么这集一开始呢，我们又搭上了这个火车铁路，耶、yeah, ！那我们上一集呢，那个跨海大桥工程已经宣告完工了，那我也顺便把那个度假小屋的火车站给它盖起来了，嘿嘿。所以我们这集一开始就来看看这个跨海大桥长什么样子吧。哇，好期待啊！那我也把那个跨海大桥全部换成了高速铁轨，所以速度会很快哦啊！希望这次不会爆炸。哦耶！现在已经进入最高速了，看每秒20格速度。当然，如果你这个列车你连的越长，比如说三节车厢、四节车厢，这样的话整体速度会变慢一点点。对，不过影响还不大啦，毕竟我目前只有一节车厢而已，所以速度还算很快。那我也顺便把这个高架。对，这个跨海大桥下面用那个高架给它架起来，对，桥墩每16格为一个桥墩，看起来不错吧？哟 ，OK， 我们安全的减速了，然后进入我们的火车站。那这个就是我的度假小屋火车站哦，全部用木头给它盖起来，呵呵，看起来还蛮有感觉的。然后我也做了这个简易的，怎么讲？简易的火车站。用阶梯做起来嘛，这样乘客站在上面，然后要搭火车，哎，其实比较像真实的火车站，对不对？哇，好多 Enderman 啊、哦！然后呢，就是用这个灯给它照亮，看起来还不错。我飞起来让大家看一下，哎，还不错吧？也许如果我用杉木头，可能颜色比较深，会更有感觉。啊，当然那个必备的基本设施一个都没有少，包括这个液体补充。哦，燃料补充。那我这边也改了一下，就是火车一进站的时候就先给它液体补充嘛，因为你长途旅行可能会让你的液体消耗殆尽嘛。那这边进站的时候就先给它补充，这样的话在等待乘客的时候才不会没有水，还不错吧？当然后面我可能就不知道说，哎，下一个站该哪里了，所以我打算呢。第三个站可能就是盖在另外一个世界，比如说暮光森林啊等等等之类的。总之呢，这个站点还算满意啊。对，就是主要最困难的就是这个高速铁路部分啊，因为你要掌握说，哎，让它的速确保高速呢又不会爆炸。你说一开始我只摆了三个这个高速的加速轨，那这个高速铁路的加速轨，如果你没有给它通红时讯号的话呢，它就是一个可以减速，对，但是减速它最低只会减到那个每秒八格的速度。那如果你给它通红时讯号的话，就是你给它铺十格的加速轨，它就可以加速到每秒20格的最高速咯。那相反就是没有通红时讯号会减速，那它最低只会减到每秒八格。那照理来说，如果你只有一个车厢的话，你放三格就可以安全的减到那个低速，但是因为我这个列车嘛，它比较长，稍微特殊一点，所以我试了一下，哎，放三格还是会爆炸，所以说我把它直接拉到最长，拉十格。我的小猪，因为我这个只有一格高而已，所以说我的猪都会跑进来啊。不过没关系，这鬼怕哦，它发现我了，蹦，拜拜。那这一集呢，这一集因为我拍了好多集的铁路嘛，所以我说想说这一集就缓一缓，来做一点不一样的事情啊。其实也就是我很久以前就想做的一件事情，那就是呢，我要改变一下我的能源系统啊。对，我的能源系统不是，我记得在45集吗？还46集啊，就是我做了一个永不枯竭能量系统，不晓得各位还记不记得啊？就是那个用核融合发电机的这个，嘿嘿，因为它可以发每秒，也不是每秒，是每单位时间500 NJ 的能量。那因为实在是太威能了，然后导致呢我完全不需要担心能量的来源。但是呢，后来我又做了这么多的汽油，甚至燃油都已经产生出来了，这样不是无用武之地吗？所以我想一想，我还是来玩一玩那个生殖燃油，然后用这个。高压锅炉产生蒸汽嘛，我可以多盖一点的高压锅炉，所以说呢，我最后就决定把这个给关掉了，因为这个实在是有点太无脑，对不对？只用纯水就可以产生500 NJ 的能量，有点 OP 啊。
哦，好在这个模组呢，它也没有更新啊，只有到 1.4.7 而已，所以往后如果我有新的实况计划，我也不会考虑到这个这么 OP 的模组。所以说我们这一集呢，就来改变一下这个能源提供系统。虽然说能量都还很足够啦，不过有些时候呢，比如说我的挖矿机如果开起来的话呢，我的能量就会很迅速的消耗殆尽哦。所以说我们赶快来再多盖几个的高压锅炉吧。那我看看，再盖两座好了，我们一座再分配给它汽油，另外一座给它分配生殖燃油。所以说呢，我们就继续用这个液体燃烧室，还有这个高压锅炉方块等等等，我把这个材料稍微准备一下。 OK， 那因为我们要盖两个高压这个锅炉关系呢，所以我们需要18个这个液体燃烧室，还有72个这个高压锅炉方块啊，需要很多很多的这种钢板，这个要非常非常多。不过好在呢，就是我已经花了很多的时间来烧这个钢锭，可以看到哦，已经60快要60组的钢锭了，所以应该是非常足够的。那目前呢，我也正在制造这个钢板，那预计呢就是需要200多片钢板吧，这个用量非常大。所以说我们现在可以先来用一些现成的来做，先做这个好了，液体燃烧室。那我需要一些铁桶，还有这个火焰球，那就是18个火焰球嘛。所以说我们拿一些火药，18个给你，一次可以做三个，好，这样应该够了。 OK， 有了火焰球呢，再来这个18个熔炉嘛，我应该有放现成的合成表，对，方便吧。当然一下就出来了。那再来是铁桶Bucket， 有现成的5个，那我们现在还得可以再做13个，再多做一点好了，因为这个铁桶系统中要存一些，比如说我要放牛奶啊干嘛的，都需要铁桶。好，有铁桶，那再来就是插这个铁栅栏，这个 Iron Bar， 铁栅栏的话呢要36个，所以说这边应该够了。OK， 那现在就缺钢板咯，放进去，然后还有熔炉，啪啦。好，现在就是等我们的钢板做好。那我的钢板是在哪里？好像是放到这边来吧。其实我可以不用管嘛，我直接打关键字 steel， 忘记打 T。yeah， 有了160个，还蛮多的嘛。来，给你。我们的液体燃烧室做完咯，那我们现在就是要做这个高压锅炉方块，那7个9个，我们还要63个，所以说给你64个，哦，够了，这样就够了。好，我们的材料瞬间就准备好了，实在有够快的。好，那我们把这个材料放一放，那晚上我稍微睡个觉，我们明天就可以去做。那我预计呢，就是汽油跟生殖燃油嘛。那这个汽油的话呢，因为我们已经有那个现成管线在那边了，所以说应该很方便。但是生殖燃油因为那个水塔实在太高了，所以说呢，我是不是要用液体特斯拉会比较方便啊？也许是吧。那我打算呢，一台这个高压锅炉放在这边，另外一台放在这边，两个应该刚刚好。那因为我以前这个设计啊，实在是有点太没有效率了。看占这么大的空间才只能放一个高压锅炉，实在是太蠢了，对不对？应该你没有必要把这个引擎给它放平放啊，即使你可以把引擎直接接在锅炉上，这样更省空间。所以我不会再干这种事情了，我们今天就来采用比较节省空间的方式吧。所以说呢，这个是水管，我现在暂时把水给关起来了，所以说我其实可以再把水管移过来一点点。那我拿一下我的那个吸引器来给你，不用给你，开着。 OK， 然后把这个水管拆下来，然后呢再把水管给接
接过来一点。一、二、三、四 ，OK， 那我们的水管就接这样接过来接后面，然后这个锅炉可以过来一点点，应该是没什么关系、啊，所以说锅炉就放这边。哎，不对，我要预留一点放引擎空间嘛。因为还是一样，我们要可以用18个这个工业引擎，对 ，Level 3的工业引擎，因为有18台的关系，所以说我们可以看一下，没有1、2、3、4、4、3、12，一个面有12个，可以放12个引擎嘛。啊，另外一个面也可以放的话呢，或是放上面也行啊，18减12还有6个，所以说，这边可以再放6个。哎，不对。一个面其实只能放8个，因为我要给它有红石控制，因为它必须要有红石讯号才会启动嘛。所以说呢，我这边就放1、2、3、4、5、6、7、8，然后中间用一条红石这个红石合金线来启动它。所以8、2、16、16还差2个放上面，应该是可以，这边放8个，这边再放8个，然后上面再放上2个，所以说这样配置其实是可以的。好，没问题，我们就再来放上我们的高压锅炉方块。哎呦，再来。最后3块 ，OK， 它啦完成了。那我去把这个水管打开好了。我们先要确保有水，对，水很重要。没有水的话，它干烧就会爆炸。哎，我是哪里哦？我把这里取消了。那我们只要这样子，哎，水就通喽。那它很快的就会把那个水给注满我们的高压锅炉。哦，没有，我水管还没有接。缺一些水管，我应该还有很多备用的。一样对着这边点一下，它就灌进来咯。哦，因为这个高压锅炉可以存144桶水，算很多了。好，我们接下来再来把这个汽油管给接过来。这一条就是汽油管，那我下面制造汽油会从这边输上去，然后从这边送下来，所以我要接的是这一根。然后怎么接会比较好啊？虽然说这样的话会造成水管外漏，不太好看，会没办法、啊。可我的引擎要1、2、3、4、5、6、7、8，可是我的水管要接下面呢、欸。啊，有点小麻烦。我想想看，我这个干脆我把这个水管重接好了，我从后面绕过去，所以说我要把这个水管给打掉。那可能会浪费一点汽油，不过没有关系，反正我汽油很多。来，哎呀，然后呢，从上面这样接，哎呦，好，再延伸下来。感觉都不太对啊，从上面走好了。哦，水管好像不够了，那我等一下呢，我就去补充一下水管好了，顺便把引擎给做起来，因为我要准备36台引擎，对，两个锅炉要36台引擎，真的蛮多了，所以说我等一下呢，我就把这些材料给弄一弄，然后呢，再把这个水管先接下来。哦，不好，马上就被占满了空气。这个部分我到时候再解决，我先去把这材料给准备一下。好的，那我们就来做一些这个工业引擎吧，来让大家看一下怎么做。那其实做法很简单，就是需要很大量的钢锭。
那我要做36个工业引擎关系，所以说要有72个齿轮，还有一大堆的钢板。那我们现在已经把十字齿轮先做起来了，我们拿一些钢锭，给你，哦，钢锭消耗好快，还不够，再来一点。啊，72个齿轮做好了，那应该就材料都到齐了吧？我现在只是要把钢板放进去，它就嘣出来了。那再来，刚刚又做了一点钢板，44个，这样够吗？哎，还不够哎。来了，然后再做一点点，什么钢锭。够，好像还缺三份吧。我的女仆突然一直跑来，就看到这个女仆她想要打哦，她就是可能受到了什么干扰，然后想要去打某一种东西，然后就一直跑出这个讯息。总之呢，不需要管她。如果是那个她要 jump。就是有时候他想要跳到那个你的身边啊，就是 jump to master， 那你可能就要去，那个操控他一下，不然的话你的讯息就会洗屏啊，看起来不是很好看。好，我们是钢板应该做好了，有只蜘蛛在我的屋顶上，不过我懒得鸟它。好，我们的工业引擎做好了，接下来我就缺我的红石合金线，我有没有现成的呀？有有一些，可是这些够不够啊？我记得我包包里面好像还有一些，就是这个，还有这个，这个好像也是。好，我统统拿起来。然后那只蜘蛛非常吵，所以我决定跳过这个晚上，我们再去弄一下我们的高锅炉。好了，我们来到这边来了。那这个水管我稍微重接了一下，就是避免说，因为现在水管一放上去，马上就被蒸汽给占满。那如果像这种情况它还没有蒸汽，所以照理来讲这个水管应该是不会有问题。对，因为这个是 thermal expansion 的水管嘛，它有种特性，如果管线在你已经有一种液体的话，它就不可能被第二种液体给污染，算是可以值得放心的地方。所以说我们把这个引擎先放着好了，我觉得引擎会影响我后面的管线配置，所以我把这个引擎先放着。上面要再放两台，要怎么放呢？放这样子好了。因为我那个红石合金线是这样接嘛，所以应该没什么关系。这样接过来，OK， 所以说像这样接的话，我只要在某个地方给它红色讯号，就通通启动咯。然后呢，再把这个管线给接一接。哎，我有没有多的管线啊？有，很好，可是这样还不够，所以这个可能等一下也要再去做一些。先把管线接一接，我们再最后再把那个汽油管给接上。哎，其实这里可以，对啊，这样可以省一些管线啊。好，我把它拿掉。然后管线要往下送，能量管嘛。然后看到时候怎么接，到时候再说。然后把这个引擎给它转个方向。哦，这个。好，不只是引擎，这个 thermal expansion 的它的能量管也要转成这个模式才行。OK， 确定有个橘色的凸，有，这边也是，1234，然后引擎转向，
OK， 然后引擎都接好了，我们再把这个汽油管给接上吗？哒啦，好，我们汽油应该就已经顺利的进去了吧？对，进来了，然后开始在燃烧咯，现在就会开始，燃烧到100度就可以产生蒸汽。那这个过程可以，你可以看到非常漫长，这个温度上升很慢啊，因为它是高压锅炉关系，所以温度上升会比较久。所以在等待它上升过程，我们就先来盖第二座高压锅炉来放我们的生殖燃油。那这个位置要怎么放嘞？你看到这个非常夸张的结构，然后我的引擎怎么好像哦，这个我没有改。OK， 那因为我还没有通红色讯号，所以它不可能启动了啊。到时候等它蒸汽够了，我再开启它就行了。啊，这边的话应该估计会占掉两个吧。但是我希望这个两个的能量可以汇流，所以不需要距离太远。比如说这边一二一二，直接盖在这边就好了。所以说到时候我的生殖燃油的引擎也是盖在这边，这样可以刚好跟它的这个能量管线结合在一块。我好像多做一个方块，不过没关系，材料很多。太高了。好啦，完成。我们现在想办法把这生殖燃油给接下来，因为我打算直接用一体特斯拉就好了，省事。所以说呢，应该没有什么关系吧。好，这等一下再放好了，我们还一样先放水。确保水有进入到我们的这个高压锅炉当中。OK， 然后呢，再放上我们的特斯拉，给它一个频率，只接收，然后应该是 biofuel 哦。不对，我好像还没有设定，我看一下，检查一下。对，我这里还没有设定出来，所以说我肯定要再去做一个特斯拉。好的，我们特斯拉做好了，那我们就把这个给装在这边，然后给它一个新的频率。那这个是5号嘛，那我猜这应该是6号。6号没有，6号已经有了。那 7， 不对，应该是7号。也有了，那8号嘞？8号应该是没有，所以我们给它8号，然后给它一个名称叫做 biofuel， use。OK， 然后呢 ，send only， 好，不需要靠红石讯号来控制，所以说应该现在就已经有正确的运送了。这个一样给它。那我这个要给它 bio use， 这样的话应该就可以灌进来了吧？有没有啊？ receive only。 哦，我想的太天真了。那个塞过来水塔，没办法直接这样接啊，你还是必须要有一个输出能量才行，不然的话呢，像这样死都不会出来的。所以说呢，我要再给它接一点管线，然后呢，这个 Tesla 就可以接在旁边就好了。好，给它刚好有一个拉杆。啊，错了。
哇，真是难接。好，哎，这里不能放拉杆哎，那什么地方可以放拉杆？只有这里才能放拉杆。那这样子的话，我要改变一下这里的位置。OK， 然后呢，我就可以打开这里，一键它就有那个咯。哦 ，Bio Use， 一样 Send Only。OK， 那我下面应该就可以正确的传进我们的生殖燃油了吧？有了，你看它现在已经也开始在进行那个发热了。那我们这里才71度，看到还要很久。总言之呢，我们一样就先来放这个引擎的部分。还是再放上这个红石合金线。最后再放上两台，这两台应该也是没什么关系的。OK， 然后呢？哦，突然想到，这边两台也没有给它正确的那个接好。让我想一下，这要怎么接会比较好啊？好的，那我稍微把它就是改了一下。虽然有点丑啦，不过至少比之前这样子还要更紧密一点。就是这样接下来，那已经确保每一个引擎的方位都是正确的，而且都有应该都可以正确的输出能量。那只差在呢，目前还没有产生蒸汽啦，所以说这管线位预计就是长这个样子吧。那这个红石合金线也分开管理，我要开这台我就打开这个拉杆就好了，我要开这台也打开这台拉杆。那这台汽油的已经开始在产生蒸汽了，哦，很高了，所以我们把它打开。啊，有了，那我的这个18个蒸汽引擎灌入蒸汽，然后开始产生我们的 NJ 能量咯。那一样，每一台蒸汽引擎最高可以产生 8MJ 的能量。所以18台有100多 MJ 哦，算很高了。那这样两台的话呢，也有200、200、300，加上原本的话呢，就可以也是将近快500吧，可以取代我们原本的那个非常 OP 的核融合发电机啊。总之呢，虽然比以前还要不方便一点，不过蛮好玩的，而且不会让我的汽油跟生殖燃油无用武之地嘛。不然做了这么多，然后完全没有用到，是不是很浪费啊？所以我们就来利用一下这个汽油跟生殖燃油吧。然后刚好这边还有个空间所以搞不好以后还可以再做第四台也说不定哦。然后这个我还要再花，可能要十几分钟时间才会热到100多度。这个已经开始来产生我们的能量了。好，我们就可以把这个能量也接上我们的主系统喽。好啦，那这样的话能量就可以正确的从这个管线接过来吧，应该都没有漏接对不对？把这个弄成这样。好，能量有这样过来，它的能量也从后面这样过来。OK， 那我主系统也接收到能量喽，应该不用担心了。当然我目前的话几乎没有什么机器可以消耗大量能量，除非是那个 HRB 啊，或者是挖矿机啊。当然我挖矿机已经很久没有开了，我大概10几20级以前就已经把挖矿机给关掉了，因为我的矿物实在太多了，所以说几乎不用挖矿。对，你开着挖矿机可能还会造成你的游戏负担啊，那我就干脆把它关起来了。所以说我们的这个两个高压锅炉也完成了。好，我现在想想看我下一个要做的事情是什么。好的，各位，我又回到了我的奇树小屋啦。呀，好久不见啊。可以看到哦，
不知不觉我的奇数小屋已经越来越丰富了，我的这个能量元素能量超多的，已经灌满了一大堆的瓶子啊！啊，这个看起来蛮漂亮的啊！来到这里呢，主要就是因为我后来发现，其实我之前有研究，新研究出一个新的玩具，还蛮好玩的，那就是这个玩意儿 Arkham Ball。那其实这个家伙呢，就是属于三块模组的挖矿机。对，就是之前我一直用 BC， 就是 Buildcraft 的挖矿机嘛，很方便。那这个 Thunderclay 它也有自己的挖矿装置，那其实我一直没有试用过，所以我打算在这集呢来试玩看看。因为这算是很后期才研究得到的东西，所以它材料理所当然非常的贵啊。那首先呢，我就是要再做一个这个 Portal Hole， 那这个球就是大家很熟悉嘛，可以让你穿墙壁的球。所以我需要一点这个特殊的棉，那我已经拿一些的材料，其实我材料都准备好了，所以我们把这个放着，应该只要四个就够了吧。当然它需要一点点的 Viz 能量，所以你要放一个魔杖在那边，然后呢还要再一个 Ender Pearl 呀，你的中介珍珠，一二三四，然后呢需要一点 Because 跟这个能量，那这应该是中介珍珠需要能量，然后这个应该是箱子，我记得箱子好像有，或者是啊，用这样箱子好了，对，箱子有这种能量，要做十个，然后呢这个也有那个我需要能量，所以需要多少，这个24个，那也要24个，所以说这个要6个箱子，然后呢这个要也是要6个中介珍珠，我就把需要材料丢进这炉子里面就好了。 OK， 这样应该够了，看啦，那这样还会有多的哦，还有就是我的那个勾人怎么不见，对不对？那其实呢就是不知道是什么问题，也许是我奇数发展的太巅峰了，常常会莫名其妙打雷呀、啊。然后呢，这个奇数打雷非常聪明哦，他会挑对象打。哎，就是我明明就应该说打得很准嘛，我站在外面，然后他突然晴天打雷，然后打中我，还蛮痛的。然后呢，我人如果不在附近，他就挑我的这个人偶打，我直接把人偶给劈死啊，真的是有够。该讲贱嘛，真的是有够机车的。好啦，我一样叫你帮我装水，然后另外一只勾人一样帮我们清理这些元素能量。然后呢，我们有了这个 Portal Hole， 接下来就是需要做 Arcane Board 的其中一个部分啦。啊，还有分成两个部分，一个是挖矿部分，一个是抽东西的部分，所以我需要一点那个。这个叫什么活塞，还有四个黄金，然后呢还有什么，这个，然后再来一个 wooden jar， OK， 然后一样哦，需要箱子哦，6个箱子跟这个应该是红石或者是煤炭，这个红石有，煤炭也有，不过红石能量比较没有那么复杂，再来一点箱子，箱子很便宜啊，一二三四五六，然后红石的话它也需要多少啊，需要32个嘛，所以我需要多少，这个有2个， OK， 哒啦，一个非常贵的东西出现了。哦，接下来另外一个呢就是它的下面的基部啦，需要一个发射器跟一样这个木头，然后呢还需要铁锭，排放位置怎么摆，木头在四角，然后铁锭在四边，刚刚那样没有错，呵呵， OK， 然后这不需要任何其他的东西哦，这么方便， OK， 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家伙，好，把这个放着，那这就是那个挖矿机基部，然后你再把这个主要最重要的装置放在它上面就行了，看啦，呜、然后呢应该就是对，把一个应该是
挖矿稿嘛，所以我把这个一个十字稿，十字稿，当然我们一样把这个直接用奇数十字稿就好了。然后左边这个是放什么啊？是放铲子吗？还是放什么？因为这个 Suncrest 3，比如说奇数三跟奇数四有所差别，那我只会奇数四的，但是奇数三的我还没有玩过，所以说我去做一根铲子好了。我先用个简单的铲子来做一个，如果确定是要铲子的话呢，我就来做一只高级一点的铲子。也许我可以直接去做奇数的铲子。不是放铲子，那这是放什么 key 吗？啊，我想到了啦，那其实应该是放这个魔杖，对，这个就是，可以来挖泥土、挖石头很好用的一个魔杖。然后呢，一样把它放在左边，它啦，那这样应该就可以构成一个非常威能的挖矿装置了。当然，我不会在这边挖了，所以我把它移到，看它移到哪里去挖，到我的挖矿世界好了。所以说，我们去我们的挖矿世界。我把这收起来了，把我困在里面。然后呢，我可能需要一个 item tesseract 物品传送装置，然后呢，再来一个 chunk loader。OK， 然后我的挖矿世界是在这里。好啦，哦，好像一直没有给大家看一下我把这个世界搞成什么样子。我们来看一下，就是我已经用我的 BC 挖矿机挖了好几回，所以说呢，这个世界在我这个出生点附近啊，可以说是残破不堪呐。可以看到好多洞啊。当然后来因为我材料实在太多的关系，就没有继续挖下去，否则的话呢，应该是整个世界都是洞。一个非常完美的九宫格，然后每一个都有水，还蛮好看的。屁，哪里好看？好啦，我们挑一个地方来挖，放下我们这个 Arcane Boar。这个世界其实还蛮特殊的，有时候都会跑出一堆的 Wisp， 也就是奇数模组那个一种敌对生物嘛，还是中立生物，就是会跑来电你的那种小生物。这边有个洞呢，就是以前我用 RP2 的挖矿机挖的东西。然后我的挖矿机还在这边，那我就因为三层关系还蛮低的，所以我可以再来挖一点钻石。嫌我的钻石还不够多嘛，我的矿还真蛮多的，所以我们挑个地方，比如说往这里挖好了，因为后面已经被我的挖矿机给凝虐的不成样子了，所以我们往这边挖过去。哦，应该在不需要那么多，放着。然后呢，它会面向那边嘛？那我猜可能要让它转向的话，奇数三十不知道怎么让它转向。好，这样放它就会朝向那边了。然后一样把我的十字镐还有这个挖矿魔杖给放着。万事俱备，然后接下来放上我们的 item tesseract， 传送物品应该是，不对，我以前都不是用特斯拉传送我的这些挖矿道具，而是用中介箱子，所以我拿错物品啊，我要去搞一个中介箱子回来。OK， 中介箱子有了，我们再来回到我们的挖矿器界。就看到，我先把这拿起来。这边会有个孔，那就是你挖到的矿会从这边喷出来，所以说你就把你的这个箱子放在这边就行了。好的，那我们它应该是需要红石讯号来启动它吧，所以我来拿一个拉杆。我的 protocol 启动了，那可能下面有个空间吧，它才会 go。 哇，速度好快哦！
那因为我这个十字镐有效率五的关系，所以速度会非常快。那我不知道这个是影响什么啦，啊，因为这个有幸运三、效率五跟耐久三，算是一个非常好的十字镐啊。我就放着它挖，速度很快吧。然后呢，我再放上一个枪 loader。啊，因为这个哦，什么？发生什么事情啊？刚刚是发生什么事情？哦，有一个黑暗魔法师，对，你居然打我，你是不要命吗？呵呵，呀。欸，瞬间生出一个黑暗魔法师，欸，有够夸张了。好啦，那总之呢，这个挖矿机它挖的范围是长形的，长条形的，所以说它不会像那个 BC 挖矿机挖一个大方块，它就是一个长长的隧道。所以说呢，我的这个 Chunk Loader 也大概也给它 loading 成那个 X 嘛。哎，这样有点难看。哦，这样没办法看说它X 方向 XYZ， 哇，超出它的范围看不到了，糟糕哟。我把我的枪 log 先拿上去来看一下它的方位怎么算的。这洞实在太深了。Line X， 我把这个chunk给拉长一点会比较清楚。诶，哦，没错 ，X 就是我要的方向，应该是吧？所以说呢，我们来看一下现在的 chunk。其实我不知道这个奇数挖矿机会不会自带 chunk loader。但我想应该是不会有，反正这个只是好玩嘛，我没有真的要靠这个来挖矿，所以说他没有挖到地方就算了。来，然后这个因为它是线性的，所以我可以平常我都开339或4416嘛，我们开10个圈嘛，还是9个圈就好了，9个圈就很长了。我就放着让它挖，哦，你可以看到它已经挖到很前面喽。哦，原来是挖到洞穴了。哎，我赶快逃离。嗨，终究还是要打你。我看一下它挖到什么，挖到很后面了啊。不过它挖怎么好像只挖3×3而已啊，跟我想象不太一样。哎，没有啊，他已经开始准备在挖5×5的地方了，所以他其实是5×5啊，还是7×7，还是9×9？总言之呢，我们过个几集再来看一下他是挖多大的洞。总之应该不会很小，因为我都是给他最顶级的那些挖矿工具了。OK， 那我们这一集哦，已经拍了40几分钟了，差不多了，然后等一下要出门了。那我们这一集可能就到这边结束了，下一集开始呢，我就准备来继续我们的火车站工程啦。总之呢，最近依旧是一直拍火车站，一直拍到我这个系列结束，因为我差不多想说可以来准备给这个系列收尾吧。我们的 1.6.4 已经出来很久了，那我真的很想去玩一下 1.6.4 的部分啦。所以说呢，我这个 1.4.7 的系列，我可能就是最后以这个火车站系统来做收尾，然后差不多之后呢，我们就可以准备来转往我们的 1.6.4 咯。好，感谢大家收看我们这集实况咯，我们下次再见，谢谢大家。